纪念228中台湾三县市举行纪念活动，云林在虎尾三姓公庙种下民主希望的树苗，台中释放气球跟写下祈福卡，至于南投嘎哈舞则是释放狼烟，要求政府正视原住民文化。抢大赏花的风潮，云林有社区捏塑永不凋谢的樱花，逼真的程度连蜜蜂都被吸引过来。南投例行产业道路7K 路段有摊方危机，公务处实施道路封闭，加派机具进行修复。